山楂树下鲜果榨，多吃一点也不胖。山楂树下多吃不胖。孟非老师好，两位老师好，各位女嘉宾，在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叫王楚潇，来自江苏南京，今年28岁。这是世纪佳缘网推荐的男嘉宾，来选你的心动女生。男嘉宾在选择心动女生的同时，系统已经为他匹配出了智推女生。当他进入权力反转的时候，我们将公布智推女生参与恋爱选择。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爱之请回答。你的第一个问题是，我希望你可以和我一起去玩剧本杀。这个太容易了，喜欢玩剧本杀的女生多的是。贾小丹，男嘉宾你好，我是一个资深的剧本杀玩家，我最喜欢玩的是情感本。你最喜欢玩什么本？我比较喜欢玩推理类的。你有没有玩过喝酒本？没有。听上去这个本倒是适合我。这个喝酒本它是可以边排逻辑边喝酒的，但通常是就是逻辑还没有排完你就已经喝醉了。哎呀，有机会可以尝试一下。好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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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吴韵琪，男嘉宾你好，我是一个剧本杀资深爱好者，然后我喜欢玩那种硬核推理本。我平时玩硬核推理本的时候，如果就是我朋友如果是凶手，或者说我是凶手，我们会编出一套完整的逻辑，但是知道大家互相是凶手的时候，大家会互骂。那你能不能接受我们这种行为呢？我能接受啊，这个游戏就是游戏嘛，因为如果我是凶手的话，我也要编出一套完整的逻辑，就是让人感觉我是好人。你的第二个问题，我不希望你建议我常常下馆子。这个词儿听上去一般，现在年轻人不这么说。下馆子是我的童年听长辈这么说。你们经常下馆子吗？谢灵玉。男嘉宾你好，你下馆子为啥就是不能建议你去下馆子？你是咋的？就是你咋的了？就是你是南京女孩吗？我是，但我经常去铁岭，就是去玩嘛，到处去玩。我听上你像个东北妹子，你这好多人都说咋整的？你肯定是有东北朋友。哎呦，就为啥就女朋友就是不能见，对，不能见？为啥建议你下馆子呢？对啊，因为我单身很久，我经常或者是几乎每天都下馆子啊。因为如果一个人做饭的话，要买菜，要烧饭，要洗碗，搞搞弄弄几个小时过去了。那你下馆子带我吧。可以啊。那你下馆子喝酒吧。我基本上不抽烟也不喝酒。那别去了。但是如果女生呢也愿意跟我一起下馆子，我觉得最好。她一个人喝。我陪他喝点没问题。我基本上不抽烟也不喝酒。金洋洋。男嘉宾你好，就是我一个人生活嘛，我不会下馆子，因为我就是感觉一个人在外面吃饭我很不好意思。比如说下馆子或者餐厅吃饭，人家都是成双成对或者说几个人聚在一起。所以自己一个人，我一般心情好的时候我会自己一个人做饭，因为心情好的时候我觉得自己做饭做点烘焙也挺治愈的。哇呀，好想吃啊。因为我是那个沿海城市的嘛，所以就吃海鲜。你出去下馆子的时候发现有一个像11号这样一个美美的女生一个人单独坐在那吃饭，如果你看到一次注意到了，两次，等到第三次你看到他还是一个人坐在那吃饭的时候，你有没有一种冲动愿意上去搭讪一下？有的。你看看。那可能是因为我自己一个人下馆子少了，失去了很多机会吧。对呀，我就是这个意思。但一个人下馆子有一些硬性的遇到的障碍，比如说吃自助去拿的时候回来桌子已经被收了。还有一个人去也不能上卫生间，要去长一点人回来桌子也已经被清干。所以现在好像有很多商场专门推出了一人食餐厅，它就是一个个人的桌子，然后你在里面吃的时候会竖一张牌子，此桌有人使用。
然后你再有什么他都不会有动，然后完了之后就翻一面，此桌已经用餐完毕，然后服务员就回来收。这种我其实经常吃啊，对，因为这个不会感觉很尴尬。他有的也变成了一个相亲交友的新渠道，中间是一个桌板，然后双方好像都有一个按键可以选择打开。哇哦，郑琪。你好，男嘉宾。如果一个人不想做饭，然后又有点饿的话，给你推荐我们的港荣蒸蛋糕。港荣蒸蛋糕，真心真意，营养又健康。谢谢。好，开片子吧。唯有梦想和热爱，可抵岁月漫长。我是王楚潇，我是一个街头表演者。从高中开始接触到机械舞，一眼就觉得它非常酷，从此一发不可收拾地爱上了它。大学毕业到现在，我坚持街头表演已经有6年时间了。街头表演有很多种形式，绘画、弹唱，还有多人的乐队，当然还有像我这样的动作类的表演。我最擅长的就是机械舞了。我很享受在表演过程中那种轻松愉悦的氛围，同时还可以给路人带来开心。多数人对街头表演应该不是很了解，包括我父母，他们觉得我生活很不稳定，吃了上顿没下顿，女朋友可能都找不到。但是我觉得做自己喜欢做的最重要，而且我的收入还不错，女朋友嘛，我相信一定能找到的。我是一个认定目标就会勇敢向前的人，每天我会花2个多小时学习英文，听英语的脱口秀。我希望有一天能去到更多的国家，和那边的街头表演者一起交流学习，把更好的表演艺术带回来。为了让发音更有韵味，我也会读一些英文的诗歌。 Shall I compare thee to a summer day? Thou art more lovely and more temperate. 这些年我走过很多城市，我觉得成都的观众是我见过最热情的。表演的时候我很喜欢和观众互动，如果未来要找到一个城市定居的话，成都一定是我的首选。印象最深刻的一次，有一个7、8岁左右的小女孩非常喜欢看我的表演，结束了以后她送了我一张她亲手做的贺卡，就是她非常喜欢我的表演，希望每天都来看我表演。我觉得非常的温暖和感动。孟老师，你今天一定要帮我哟。一号男嘉宾你好，我也是跳街舞的，然后我兼职是一个街舞教练，然后我很喜欢 popping， 我甚至就是有的时候就是会自己练那个 king tant， 然后我想看，我想看一下你有没有一些才艺表演可以让我看。他必须得有。那好。3、2、1。我要给大家带来一段不可思议的演出，我需要在现场请一个人上来帮我。9号吧。小小拉起来。别动啊，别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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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小小你可以的。
功。好不好看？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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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我想问一下贾小丹，你的感受怎么样？这种舞台感受，谢幕的时候那个？感觉我虽然没做什么，但也做了什么。他做了很帮了很大的忙。十四号，你好，蓝嘉宾。我看你短片说，就是你父母也是不太赞同你做这个行业的。那你是经历了一些什么说服他们再继续做这个行业呢？刚开始的时候，我父母就觉得可能会没有收入啊，或者感觉给人感觉街头表演这个行为给人感觉不好之类的。但是后来我就慢慢摸索嘛，怎么把街头表演给做好。最近的话是我喊我的父母来到现场，他发现大家都围着我，然后很喜欢我的表演，然后结束了以后呢，观众并没有像他预期一样就是看完表演就走了，然后还有很多人来扫码打赏支持我的表演，然后我父母就慢慢的变得比较认同。加油。谢谢。其实这个里边你能感受到很多人情冷暖。刚才你说的那个小朋友的故事就挺打动我。这个小朋友他看了我的表演之后，第二天在同一个场地上，他带着他的妈妈还有他的小伙伴还有他小伙伴的家人一起来看我表演。看完之后他就送了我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是他亲手画的。他在描述表演当中的我，然后他写了一句话，这句话我非常喜欢。我看到他这个礼物呢，我就觉得我这个事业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其实这种街头表演在全世界各地都有，我在维也纳看到过那种表演，简直了，就是殿堂级的，有钢琴的，有小提琴的，也有各种杂技杂耍，好玩的，逗小朋友的，魔术的，各式各样的，非常有意思，也非常受当地的欢迎。我好奇的一个问题，就是你的这个工作啊，你的收入情况怎么样？哎呀，收入。我的收入就是我表演完之后扫码，扫码哦，就是一场是几百几千，几百哦，一天两场到三场。我认识他的那个节目里边听到很多街头艺人表演的，跟我说起了他们的经历。有一个艺人非常厉害，他是做什么表演忘了，是一个什么球，那个什么像魔幻一样的那个吴启智，对，他做水晶球的，定在空中，我看过。他厉害到什么程度？很多演出单位，很多的剧院邀请他，跟他签，我给你多少钱，你到我们剧场来演出。他去做过几次剧场的表演之后，还是回到街头。他认为他的表演就在街头，街头就是他的殿堂。这个故事非常打动我，这就是做自己开心的事情。这是艺术的另一种可能性。欧洲是很多殿堂级的大艺术家在扎根在街头，因为他说他要到不同的城市，看到不同的笑脸，听不同的语言，跟不同的人沟通，他的艺术才有源头活水。街头表演有街头表演特殊的魅力，就是他有一种街头表演的感觉，跟舞台表演是不一样的。是的。好的，看下一条。我曾经谈过两段恋爱。第一段恋爱是我在香港街头表演的时候，有个女生在表演结束后主动过来跟我搭讪，之后我们就顺理成章的在一起了。我们的交往平淡而温馨，更像是精神之友。每次她来看我表演，她都会主动鼓掌帮我带动气氛。当时她还在上大学，学习压力很大，我也经常陪她逛街放松，我们相处得非常愉快。交往快一年的时候，我提出来想见见他的父母，但是他父母却说没有必要。你能不能换一个安静的工作？你现在天天表演，以后老了之后跳不动了怎么办啊？我觉得我现在工作挺好。这时我才意识到，也许他父母觉得我的工作不稳定，所以不同意我们交往。第二段恋爱是在成都。通过朋友介绍认识了一个女生，两个人在一起还不到两个月，她就跟我借钱。第一次我没多问就借了，可是没过十天，
他又找我借钱，我没多想又借给他，又过了半个月他又找我了。这个时候我觉得不太对劲，让他带我去医院看看他的爸爸，他却怎么都不肯。我才发现被骗了。从那以后，借钱成为我不能触碰的一根红线。在爱情当中，我很看重口头表达，如果喜欢对方，我会直接说出来，让对方感受到我的心意。对于爱情，我没有太多奢望，只希望他能够欣赏我，支持我。一份彼此陪伴的爱情，就是我心中最完美的爱情。说和做，你刚才那个片子里边怎么说？你更看重？我觉得两个都重要，但是我更看重说，因为他会说。二十三号，你好，男嘉宾。如果说假使我是你的女朋友，我每天都会跟你讲我爱你，然后爱你多久多久，可是我却没有什么作为，就是你现在还会觉得说比做要好吗？我觉得说和做就是两个都很重要，只是相对来说而已，也不能说什么都不做啊。我也不是这样的人。哦，二十二号，男嘉宾你好，我刚刚在 VCR 里面听你说去了很多城市，在街头表演，还是说你会找一个地方固定，如果以后生活的话？就像以前的话，我会经常去香港啊，去台北啊，就现在我会在成都多一点。如果以后要定居的话，我觉得我会在成都多一些吧。但是不可能完全固定在一个城市，因为有的时候会有些城市会请我去演出。那你计划里面有没有说固定的时间呢？固定的时间是早上、下午或者晚上？演出基本上都是晚上的，就是别人在休息的时候我在工作，别人在上班的时候我就在休息了，多数情况下是这样。双方作息不一致的话怎么办呢？哎，就怎么谈恋爱呢？这个要看具体的情况，我觉得就互相协调。十二号，男嘉宾你好，我想问一下，你当时那个女朋友她父母说你是没有稳定的收入，所以不认同对吧？对，因为我在香港是不能常住的，她觉得我很漂泊不固定，她父母希望她在本地找一个相对来说固定一点的男朋友，多方面的原因吧。好，谢谢。最后一个问题，曹若愚。男嘉宾你好，想问一下，那如果以后有了女朋友，谈了一段时间，感情比较稳定了，可能是需要见对方的父母了，这个时候如果父母也是同样的问题抛给你，就觉得你的工作不太稳定，这个时候你怎么去对对方的父母解释，或者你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别的规划呢？这个表演呢，相对于朝九晚五的工作肯定是不稳定一些的，但是我的人生状态是趋于稳定的，我觉得要看父母开不开明吧。就是男嘉宾还是觉得目前就是专注自己的这个街头表演事业，不想考虑从事一些其他的什么？后面会有些副业，但是我非常享受我的工作，然后应该也会一直目前会一直这样的工作。对，人很好，然后表达也都没问题，他就最后这个点确实爱情对于这种固定性和归属感的向往是不是一个必要条件啊？我是这么想，因为他喜欢这个事儿，而且他克服了很多困难做到了今天。是因为他是最后靠自己的坚持得到了父母的慢慢的认同。我觉得有些时候我会提倡有些人在某一个阶段去做一些妥协，但是我觉得在男嘉宾的今天的那个表现上，我觉得他可以做他自己啊。我觉得会有人喜欢这样的人，我们也不用把所有的人都放在一个模式当中去生活。是，我想你能不能描述一下你期望找到的那个另一半是什么样，你描述一下。他首先要能认可我工作有一些不确定性，其实我比较希望他的工作也是相对有些不确定的，方便理解。对，这样子我们就会比较感同身受，会比较能理解彼此。
所以呢，我觉得他未来选择另一半一个最重要的一点，是对他职业、对他的热爱的这个高度认可。他的热爱就是他的一部分，你不能把他剥离了。我只喜欢你这个人，你不要去搞这些东西。如果不做那个，就不是他这个人。所以呢，这一点对你职业身份、你的生活方式的这个认同，是你未来择偶一个特别重要的。这样的人在现在我们能看到的大多数人当中并不那么常见，但他一定有。我觉得找到自己喜欢的事和找到自己爱的人是一样重要的，我觉得这两个也是不冲突。是的，再见。